兄弟姐妹们平安，我们今天继续来分享光明的果子。我们同心来祷告。至圣至洁慈悲爱我们的天父，我们感谢赞美你。我们要为每一天早晨都是新的献上我们的赞美，我们要为你的信实何其广大献上我们的赞美。此时欢迎你的宝血就来洁净我们，除去我们所有身心灵的残累，欢迎你的圣灵此时就来敞开我们的心带领我们进入你光明的果子、光明的基业里面，让我们单单的就属于你、归于你、荣耀归于你。奉耶稣的名，阿妹今天我们来分享生命的果子的时候，我们就是今天所要讲的是光明的果子。我们一起来攻读几节的经文，就是路加福音18章18节到19节，以弗所书5章8节到10节。有一个官问耶稣说，良善的夫子，我该做什么事才可以承受永生？耶稣对他说，你为什么称我是良善的？除了上帝一位之外，再没有良善的。从前你们是暗昧的，但如今在主里面是光明的，行事为人就当像光明的子女。光明所结的果子就是一切良善、公义、诚实。总要查验何为主所喜悦的事。哈利路亚，我们感谢赞美主。我们知道没有一根枝子能离开树而存活，也没有一根枝子能离开树而结果。我们都好像一根枝子与葡萄树连结在一起，如果我们离开了葡萄树，我们只有枯干的份，我们只有被践踏的份，我们只有被烧毁。因为枝子是树的一部分，所以我们因为我们与树连接在一起，所以我们能接收树的养分。那么呢，枝子结果子呢，就是自然的生命现象，它不必用特别的力量，它不必用自己的方法去结果子，只要它与树连接在一起，它就能接收树中的养分。同样，若是我们离开了创造主，我们没有什么良善，没有救恩的主，我们无能认识公义、良善，甚至我们不能因信称义。那么如果我们没有离开罪恶与黑暗，我们根本没有办法得见光明。神说，我是葡萄树，你们是枝子，若藏在我里面，我也藏在他里面，这人就多结果子，因为离了我，你们就不能做什么，就是一颗枯干的枝子。所以呢我们今天我们来想说，如果我们没有神，我们怎么样真正的去面对我们的人生，我们如何存活？那这个就是我们每一个人生命空虚的目的，就是我们生命空虚的原因。那么呢我们来分享第一个，就是良善的夫子。有一个官问耶稣说，良善的夫子，我该做什么才可以承受永生？那么什么叫做良善？
这位官来告诉耶稣，问耶稣说：“良善的夫子。”可见呢，这位官他是有先知之明啊，因为世界上没有任何的良善，只有在主里面才有良善。因为我们要知道什么叫做良善，圣经上告诉我们说，世人呐、耶和华已指示你什么何为善，他向你所要的是什么呢？神向我们，他告诉我们什么叫做善，他要我们是什么？他说，只要你行公义，好怜悯，存谦卑的心，与你的上帝同行。那这里告诉我们有四件事情是非常的重要，就是说我们人怎么样才合为善，我们怎么行才知道是善。第一个就是行公义，第二个就是好怜悯，第三个就是存谦卑的心，第四个就是最重要，也就是这三样的来源，就是说你要与上帝同行，你才知道什么是善。与上帝同行，我们才知道什么是良善，什么是公义，什么是怜悯，什么叫做顺服和谦卑。所以良善是出于神，本于神，归于神，是神的本质。所以当这个官跟他讲说良善的夫子的时候，在告诉他说，这位官员他是有先见之明，知道耶稣是一位行公义的人。虽然那时候耶稣在这个世界上没有人知道他是神的儿子，但是呢，他看到哇，耶稣跟门徒的时候，有很多人跟着他，然后他行公义，好怜悯，存谦卑的心，在宣扬神的福音，是一位与上帝同行的人，所以他才会称他说良善的夫子。然后他问耶稣说：“良善的夫子，我该做什么事才可以承受永生呢？”如果我们看到这个官员的背景的话，你知道他做一个官员呢、他是很有钱的，而且他的钱呢、不是跟别人是因为是贿赂过来，他没有，他说他是遵守了所有的诫命，他是一个好官啊。那这也说明呢，他来寻求耶稣的时候，他是来追求良善，所以他才会说良善的夫子。他虽然在官场上，但是他有好的行为，他有遵守神的诫命，所以呢，他看到耶稣在这个世界上走的时候，他看到耶稣在怎样有权柄有能力。我们怎么知道呢？因为呢，圣经上这样说，说因为他教训他们的时候，正像有权柄的人，不像他们的文士。你知道法利赛人的文士啊，他们在教导人呢、就好像背书一样，背圣经一样，然后呢，就是用知识在传教人，就是用人的教训在传教人，就是用人的经验。但是呢，圣经告诉我们，马太福音7:29，他说神主耶稣教训他们的时候呢，是好像有个权柄啊，有权柄使人会归向他，使人的罪得以悔改，使人的生命的改变，而不是像文士的教化。所以他就看到，他观察到他的生命里面有什么权柄和能力，所以呢，他就来请教他。我们很少会去请教一个没有能力、没有权柄的人，因为权柄和能力不是在外在，你的官职有多少，你的职位有多少，你的学位有多高，而是一种生命的流露。所以呢，第二个，
耶稣就回答他，上帝之外没有良善。耶稣对他说，你为什么称我是良善的？除了上帝一位之外，再没有良善。这里也告诉我们，主在告诉他，当你称说我是良善的时候，你要知道我是谁，因为他是上帝的儿子，所以他有权柄和能力。就好像上帝是我们的栽培人，他是眷顾葡萄园的人，他是眷顾葡萄树。那么基督是葡萄树，那么基督这个葡萄树是被神所栽培的。所以当我们与基督这个葡萄树在一起的时候，我们无形中我们就领受了谁的能力？就是葡萄树的能力。那么葡萄树是出于谁？是出于神，是栽培的人。所以除了上帝之外就没有良善。如果主耶稣是上帝派来的使者，是上帝为我们舍命而为我们除去一切罪恶的，那么主耶稣的良善也就是神的良善。所以耶稣对他说，你为什么称我是良善的呢？除了上帝以外没有良善。为什么他讲到上帝没有讲到他？因为犹太人的背景只有信上帝没有信耶稣的，所以他们是信独一的真神。他就把告诉他说，有一位独一的真神，这个良善就是你所信的，就是神。没有上帝启示我们的心灵，我们没有一个人晓得是良善。没有上帝解开我们人的眼目，我们看不到耶稣是良善的。没有上帝显示我们人的傲慢，我们无人知道说明白什么是良善。所以可见这位官员，他知道良善，他知道神是良善。所以当他看到耶稣的时候，他渴慕知道神的良善。那么我们要知道，我们怎么知道神的良善？耶稣特别来告诉大家说，除了上帝以外没有良善的意思，也就是说，除了神告诉我们，他的话语跟我们解开，我们才能发出亮光，才能看见到神的话语的良善，才能看到神创造的良善，才能看到神启示的良善。所以诗篇119篇130告诉我们说，你的言语一解开，就发出亮光，使愚人通达。今天除了上帝以外没有良善，但我们怎么知道神的良善？就是借着神的话语来帮我们解开，借着耶稣的话语帮我们解开，使我们能发出亮光，看到我们的愚昧，而看到神的真实，看到我们的黑暗，而看到神的光明。所以这位官员呢、他不只晓得神的诫命，又从小就遵守。所以当耶稣问他的时候，他说，你是有没有遵守诫命啊？你有没有照十诫去遵守？他说，我不但晓得诫命，而且我也遵守了。如果我们看到马可福音10章的时候，耶稣就看着他，就爱他，对他说，你还缺少了一件，去变卖你所有分给穷人，就必有财宝在天上，你还要来跟从我。他听了这话，脸上就变了色，忧忧愁愁的走。为什么？因为他的产业很多。我们看到这个官员，
我们就可以看到，一个人如果要靠自己行善是不可能的。虽然他说我已经守了戒命了，我也从小遵守，我不杀人啊，我不奸淫啊，我不偷盗啊，啊，这个基本的伦理他好像都遵守了，但是他缺乏了一样，就是他的心没有敞开。他的依靠是什么？他的依靠是因为他的产业很多，他不是依靠上帝。虽然他要追求良善的神，但是他并没有依靠良善的神。他虽然晓得诫命啊，愿意去遵守，但是他却没有办法去遵行活出来。虽然他的产业很多，但是他却没有生命的喜乐。圣经告诉我们，他忧忧愁愁地走了。那么呢，我们看到他看到耶稣是说良善的夫子，他追求这个良善的主，但是他却无法跟随良善。这里让我们知道保罗说了一句话，说我也知道在我里头，就是我肉体之中没有良善，因为立志为善由得我，只是行出来由不得我。啊，在罗马书七章十八节特别跟我们说啊，立志行善由得我，只是行出来由不得我。我们可以看到这里就来告诉我们，我们靠我们肉体是没有办法行善的，除非我们与神同行，除非我们的根、我们的枝子是与神的葡萄树连结，我们才有办法被神的启示敞开，解开我们生命中所有这种世界的缠累，所有眼目的情欲，所有今生的骄傲，所有今生的情欲。因为除了上帝以外，我们没有一个人是良善的。因为除了上帝以外，我们没有一个人是公义的。因为除了上帝以外，我们无能找到一个我们可以安歇的地方。所以为什么这个世界上很多人他们知道却无法实行，很多人他们有很多钱财，他们靠钱财不靠耶稣，不靠生命的主。很多人他们追求良善，但是他们却无法跟随的良善所活出来真的生命，他们仍然忧忧愁愁的在这个世界上走，因为他们心中所充满的不是葡萄籽，不是生命的果子，不是光明的果子，而是自我的喜爱。哈利路亚。所以呢，第三我们就来讲什么叫做光明的子女。从前你们是暗昧的，但如今在主里面是光明的，行事为人就当像光明的子女。光明的子女，他没有忧忧愁愁的脸，因着光照亮他，所有的忧愁都溜掉，因为光照耀他，所有的黑暗都不存在。因为光照耀他，所有从神来的一切良善、温柔、恩典都要来充满他。那这里就来告诉我们，这种连结的生命是多么的重要。圣经上告诉我们，从前我们是暧昧的，就好像这个年轻的官员啊，他是暗昧的，他来追求神的时候是良善的夫子啊，但是他却没有放下自己，他在自己的里面，在自己的所爱，他持守着自己的
所爱而不能放下，所以使他的生命活在暗昧中。所以一个依靠财力、势力、权力的人，他若没有神的生命，他就缺乏管理私欲的能力。我们如果爱财胜过爱神，我们就被钱财所管理；如果我们爱势力胜过神，我们就被势力所蒙昧；如果我们爱权力胜过神，我们就被权力所捆绑。所以我们就缺乏管理我们自己私欲的能力，我们自然就活在暗昧的生命里，因为生命在自己里面。所以当我们的里面是自己的时候，我们面对光，我们不愿意顺服，我们来到神的面前，我们追求良善，但是我们却不忘记我们自己，我们不放弃自己的所爱，我们怀抓着自己的时候，我们无法来接受跟随这个良善的福祉。所以为什么一个光明的子女，你们暗昧，就是要放下我们过去的旧事，我们过去的罪恶，我们过去的旧人，把那些暗昧的东西，那些依靠财力、势力、权力的东西，放下，不要让那私欲的能力来掌管、控制、捆绑我们的人生。我们放下来，并不代表失去，而是当我们放下来，让神来掌管的时候，我们反而能自由的运用、善用，来成为自己和别人的祝福。这个就是把自己放下来，把从前暗昧的事放下来，如今是光明的。光明的就是说，我们如今是与神连在一起的，在主里面的，连接这个生命的根，这个韧带，保持与神接受他养分的供奉，不再流连过去。所以当我们不再流连过去，我们与神的生命连接在一起的时候，我们没有惧怕未来，因为我们知道外在的东西有一天都会过去，但是我们与神连接在一起的时候，我们是接受神的阳光，我们接受神的养分，我们接受神的能力，所以我们浇灌在神的活水里面，生命在主里面，我们能活出，我们不用很大的力量，当我们与他连结的时候，结果子是自然的现象。哈利路亚！所以圣经告诉我们说，我们若在光明中行，我们行在光明中，我们就如同神在光明中，因为那个光明啊，枝叶那个跟那个枝子是连在一起的，同样被牧养的，我们就能彼此相交。说当我们与基督彼此相交的时候，基督的宝血就洁净了我们，洗净我们一切的罪啊！所以我们在光明行，是因为基督的宝血除去了我们一切的罪啊！所以他说，我们若在光明中行，如同神在光明中，我们彼此的相交，他儿子耶稣的水也洗净了我们一切的罪。这是一个光明的子女啊所流露出来的啊，我们的罪被光照耀啊，除去了我们的生命，我们的过去，以前我们没有办法掌控的东西啊，我们的啊财力、势力、权力，好像都是黑暗的灵在控制我们。今天我们放下的时候，我们成为一个自由，我们可以自由的去运用它，来荣耀主的名。我们可以自由去分享它，我们可以自由的从神领袖来的那种
权柄和能力，是金钱、财力、势力、权力所不能给予的，我们可以自由的分享。我们不怕我们拥有什么，而因为什么？因为我们拥有的就是在与主关系那种天天更新的生命。哈利路亚，天天是活在光明中，每早晨都是新的，每早晨的阳光都是新的，每早晨神的信实都是新的，每早晨神的荣耀都新的在披戴着我们。一个光明的子女胜过所有世界上的黑暗。哈利路亚，所以呢，因为他能胜过世界上的黑暗，我们就来分享光明的果子。第四，光明所结的果子，就是一切的良善、公义、诚实。以弗所书五章九节告诉我们，这里告诉我们，光明所结的果子是一切的良善，也就是说，这个果子是因为与神连接在一起，所以神所有的良善就披戴着我们，自然我们就好怜悯、行公义，我们就会谦卑的在神的面前，降服在神的面前，与神这个葡萄树连在一起，我们就单单的仰望他。当我们与他连在一起的时候，神所有的良善、神所有的公义、神所有的诚实，就这样的流入在我们的生命中。我们不需要靠我们自己去编织良善、去编织公义、去编织诚实，它就成为我们生命的一部分，它就成为我们生命的果子。当人跟你在一起的时候，人能感受到那一份的良善，人能感受到那一份的公义，人能感受到那一份的诚实，因为它是光明的，它不需要隐藏，它也无法隐藏。如果我们里面是暧昧的，你跟人家在一起，会暧昧的东西会带来恐惧和害怕，光明的东西会带来喜乐和平安。所以呢，一切的良善、公义、诚实是不是我们的属性？但当我们与神连在一起，与主耶稣在一起的时候，就成为我们的养分，成为我们的属性，无形中我们就被照耀，就流露出来了。所以光明的果子是一个真知子的记号。什么叫做真知子的记号？就是与神连在一起，在主里面的一个记号，是连接在主里面的一个印记。人在你的生命中看见到神的生命，人在你的生命中看见到主的话，人在你的生命中看到主的同在。所以结果子呢，不是我们自己结的，而是当我们与神的养分在一起，神让它就流露出来了。而且我们知道结果子，一棵树结果子是给人享受的，枝子跟树不享受这个果子，他们是把天上的祝福带出来，流露出来，结成果子去喂养别人的，使人享受果子的美。而且这个果子，我们常常说果子，果子不但是结在我们的身上，而且这个果子是给人的，而不是结在他人的身上。我们不是要求说啊，你要良善，你要公义，你要诚实，你要结出来。这个结果子啊，是我们与神生命的关系，不是因为啊牧师的问题啊，不是因为长老的问题，不是因为教会的问题，是我们与神关系的问题。枝子是葡萄树的荣耀，我们这个枝子之所以能结果子，是因为葡萄树的养分来。所以枝子是主耶稣的荣耀，我们光明的儿子，我们是
神的荣耀。那么葡萄树是栽培上帝的荣耀，主耶稣就是神的荣耀。那我们就知道说，神栽培了主耶稣，主耶稣栽培了我们，我们愿意把这样的果子再分享出去，使更多的人与主联络，能结更多的果子。哈利路亚！所以一个光明的果子是被人家看到的，光明的果子是给人家享受的，而光明的果子的本质是我们与神的关系，我们享受神的荣美，我们享受神的仁爱，我们享受神的良善，我们享受神一切的百姓所出来的一个结果。哈利路亚！所以光明的果子是我们生命中与神流露出来的恩典和印记。所以呢，第五他说我们要来查阅什么叫做主所喜悦的事，总要查验何为主所喜悦的事。我们知道主所喜悦的事告诉我们说，主所喜悦的事要我们有份于他的生命，主愿意我们跟他的生命有关系，主愿意我们能流入他的生命，主愿意我们能享受他的生命，主愿意我们能看见他的生命，主愿意我们有份于他的生命，来接受他天上要给我们的祝福。那么主所喜悦的就是要我们好像跟枝子与葡萄树连接在一起的那种活枝子，那种一年当中你的生命不管是春夏秋冬，只要你与神连在一起的时候，你的生命就不会间断。你的生命在干旱之地，在炎热之地都仍然要结果子。为什么？因为神要喜悦我们与他连接在一起，享受他的供应，享受他的赐福，享受他的栽培。这个是主所喜悦的事。主所喜悦的事是要我们做个光明的子女，让我们活在光中。主所喜悦的就是要让我们能做一个活的枝子，不羡慕他人的结果。我们每一个人的果子都是要自己结出来，每一颗果实都要尽他自己的本分，与那个根连在一起，而且所结的果子是个人的事，我们不可以推卸责任，我们不可以怪别人，而是我们认识神的时候，我们是不是与神的恩典与主耶稣连在一起。我们不可以嫉妒别人的成果。你看这个石榴树结石榴果，葡萄树结葡萄果，生命树结生命果，每一个人的果树都不一样。我们每一个人就要按照神给我们不同的恩赐去结果子，成为一个活枝子。最重要就是我们与神的连接，而来承受神给我们那种养分，那种能力。我们不要嫉妒他人的成果，他结这种果子我们没有办法结出来的。我们每一个人都要亲自的来与神连接，照神的心意结出神所喜悦的果子，特别是光明的果子，就是一切所有神的良善，所有神的公义，所有神的诚实，卸下我们自我残累的包裹，自我喜爱的包裹，自我捆绑的包裹，然后紧密的与主联合，在他圣洁的光中，还有圣灵的浇灌中，我们能按时的结果，不枯干，不惧怕，在这黑暗的世界，在这似乎没有人供应的时候，天上的供应从来就没有间断。天上的安慰，在主里面的安慰，
在主里面的恩典，在主里面的智慧，在主里面的活水，从来就没有间断，而且他一直的来告诉我们，他在为我们等待我们来与他连接，这是主所喜悦的事。所以圣经上告诉我们，又感谢父，叫我们能与众圣徒在光明中同得基业，在哥罗西书一章十二节。神所喜悦的事，就是我他希望我们每一个人，不止我与神连在一起，他希望我们能与众圣徒啊，我们要告诉每个圣徒，我们都希望在光明中同得基业，也就是说，不止我与神连接，我得到他的赐福而已。我们希望每一个圣徒，每一个神的儿女，每一个光明的儿女，都能得到这光明中，我们一起同得这个基业。而这个基业是够我们每一个人享用的，这个基业是够我们每一个人分享的，因为它不在于人的财力、势力和权力，它是天上的权柄和能力。这个天上的权柄和能力就在主耶稣里面，当我们在他里面，我们就借着他的恩典来承受天父所给我们的光明中的基业，而光明所结的果子，就是一切所有的良善，一切所有的公义，一切所有的诚实，一切在神里面所有的恩典，就借着我们与基督连在一起，我们来承受他的赐福。因为那供应你的不是暂时的果子，这个果子过了季节就没有了。你一年能说一次两次，但是一年有几天？一年有365天，我们天天能来承受神的祝福，胜过暂时的果子。因为那供应你的不是这个短暂的果子，可能啊，你不会结果子，你享受别人的果子，可能你只是享受那暂时的果子。但是我们今天要来分享主所喜悦的事，就是说我们要与众圣徒来同享同得这光明的基业，也就是说永恒的基业、永恒的供应、永恒的生命果子，就是主耶稣。当我们与他联络在一起的时候，使那供应我们的不只是暂时的工资，而是永恒的生命，是三位一体同在的生命，是三位一体光明的生命，是三位一体使我们能结出光明的果子的生命，我们与他同行。哈利路亚，这是主所喜悦的。所以我们知道，生命比任何外在的豪华富有更宝贵，外在的都是暂时的，任何财力、势力、权力都无法给予我们来管理我们私欲的能力，唯有神能赐给我们光明的基业、光明的能力，来管理我们的生命，得见永恒。所以不要因为只有知道诫命，却没有办法遵行诫命；我们不要产业多，却没有办法得到生命的喜乐。生命的喜乐往往都是我们与神联络的那种丰盛、那种光明、那种诚实、那种公义。所以我们追求良善，不要笑话那些黑暗却无法跟随良善。当我们追求良善的时候，我们就要来顺服良善，我们要来跟随良善，与生命的主连在一起，
保持活水的供应，保持那生日、每日、至日的养分，活在主里，让我们的生活有救恩的喜乐，有福音的真实，有主里的富有，让人能看到、能享受到光明的果子，就是一切的良善，一切的公义，一切的诚实。耶稣说，在人所不能的事，在神却能。是的，在我们的肉体上我们是没有的，我们没有这一切的良善，但是当我们与主连在一起，当我们与神连在一起，当我们渴慕与他连在一起，当我们来跟随在他的身边的时候，在人所不能的，在神却能。是的，唯我们跟他在一起，所有光明中的基业，我们都要一同的来承受，在神里面所有的赐福。愿神的能力、神的恩典、神的恩惠，还有基督的怜悯，呼召我们与他连结的那种赐福和能力，此时就来与我们连结，此时就来光照我们，此时就来引导我们，完全进入他的丰富，进入他的赦免，进入他的洁净，使我们的身心里在他光明的照耀中同得基业，享受他光明给我们带来的平安和喜乐。我们同心来祷告。哈利路亚，我们的神，我们渴慕，我们天天与你在一起，主，我们愿意的降服谦卑的来与你连接，我们盼望我们来承受你的养分，每天都是新的，在你的公义信实里面，在你的良善诚实里面，主，我们结出来所有的果子，愿在这个世界上的人同得基业，同见你的恩典，同享受你的怜悯。是的，主，这是你所喜悦的，愿你也喜悦我们与你的连结，愿你也喜悦我们众人今天在你面前所祈求、所愿意的。主，愿意你来充满我们，我们也愿意降服在你的面前，愿意借着我们住在你里面那种顺服谦卑的灵，求你来住在我们的里面，将你那种恩典的光明、良善和公义来充满我们，直到世界的末了，荣耀归给你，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